我们家猫最近有个怪癖，老是喜欢把自己的尾巴插在浴缸里搅。你给它拿出来，它还一脸的不高兴。后来铲屎官终于开窍了。你自己没事在那泡尾巴，我今天给你好好泡泡的。哎，洗澡，你看你们之间那么长。不要啊！不行，洗脏了，澡吧你看你手都黑了，你看手都黑了。一会儿你洗口水了，一会儿洗瘦了。哎呀，来，别的，那有人看着你爸洗澡啊，看着啊，对，看他洗完澡你洗，好不好？舒服吧？你办的年卡都不洗了，好凶啊！这眼神，你这下来了，大了，舒服吧？一点点说上。哎呀妈呀！放着吧，洗干净了还变帅，知道吧？不想变帅？好了，快了，干净了我看。看见了，你也挺脏的吧？哎呀，再忍一会儿哈，冲一下就好了。你怎么弄的？一洗就瘦？噗！真白。他现在没有心情了。哎，差不多。这会儿就干了，老实点儿。你看，我们比他都长成大猫了，你看啊。看你大脚丫子来，你看咋弄的天天。哎，你看人家比他现在也可乖了，你看洗澡。哎，看你也会教了。你办了2年卡，你不办上吗？享受的。给他嘴哈。嗯，你跟你爸一样，也不错。冲上就行了。嗯，全都是水了。你这老实了，给他。该长大了，来找你爸去吧，你爸给你舔舔。他不舔自己毛，他舔地上干什么？这个小崽崽不会舔毛。你看洗完得劲吧？你看，洗白了对吧？洗白了就不要乱抹脏了的。